拿走。发生一件怪事，这个大叔来到医院门口，把一个纸箱扔在台阶上，不知道里面装了什么。几分钟后，一位大娘翻越围栏，出现在监控下，目标很明确，她想拿走这个看起来没人要的纸箱。接着，她就好像发现了恐怖的东西。溜了。第3位英雄出现了，同样的步伐，同样的目标，拿起来箱子，顺手把里面的东西倒进了垃圾桶。万没想到啊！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，给我打好了呀！第4位英雄登场，他并不知道前面发生了什么，于是顺利捡走了纸箱。最后一位是我们医院的叔叔，正要收拾垃圾桶的时候。其实里边不是什么怪物，而是一只瘫痪的小猫。没错，又一次活生生的遗弃就发生在眼皮底下，已经不知道是今年第几只了。所以这次怎么治？怎么治？真当我做慈善的？医药费就从你那几乎没有的工资里扣是吧？网友们支个招吧，反正我是真没招了。关键他也太可怜了。我知道。检查了一下，还是个偏瘫，左胳膊腿使不上劲，几乎没法走路。不知道他经历了什么，也许是车祸、坠楼。看我们的眼神始终有点害怕，住院部满了，于是我在处置区临时放了个小笼子，先给他住着，希望他快好起来。然而神经问题是最难说的，长时间的用药、打针，一次次复健理疗，10几天时间，小猫半边身子好像一直没有好转，走路只能一点点挪动。所有人都知道他大概率走不了了，我们把他揣进口袋，小猫想去哪儿，我们就带他一起去。背着我聪明，我知道它甚至可以跑起来了。助理们管它叫飞机。顽强的意志让飞机的后腿比其他小猫更有力量。但左前肢可能就是这样了吧。它很乖，很粘人，也很努力的活着。如果以后有人问飞机最后去哪儿了，我想最好的答案并不是这里，而是它回家了。